就是要跟新娘说一句吉祥话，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那今天新郎比较特别，要跟前面的都不重复哦，哈，交给你了，交给你了。好，我们就给新娘热情的掌声。
色色，一起铺上这幸福红毯，就代表神后在温柔的日子会紧紧牵着彼此的手，一起步入未来的每一分每一秒每一。